寒流来袭，全台下探低温，天气冷飕飕，民众出门戴毛帽、穿羽绒衣，全身包紧紧。室外穿暖暖，许多人回到家立马脱下厚重衣物。医生提醒，寒流来袭，室内比室外危险。应该家里不太会出现什么温差的问题啊。老人家比较多吧。在家中也要注意保暖，因室内猝死的风险比室外来得更高。专家建议，一早起床时可先赖床5到10分钟，在接触冷空气前躲在被窝，伸个懒腰，拉拉筋。高风险族群可先在床边整理衣物，方便起床后立即穿上保暖，并记得多喝开水。医生也提醒，不要小看气温影响。若家中有暖气，建议开启，维持保暖温度。从两张血压计的对比可以看到，没开暖气前血压是141，属于超标；开暖气后血压竟降到115，马上恢复正常值。那你睡觉的时候把它开到我们讲25度左右，那其实是一个很舒适的温度，这样可以预防你早上起来的时候那个瞬间，它的你在一个脱水状态底下，然后刚好它又是最冷的时候，冷团来。台中光是3天就有20人心脏骤停猝死，最年轻只有47岁。医生提醒，若发现有胸闷、胸痛、呼吸急促、易喘、心悸5大前兆，不排除是罹患心脑疾病征兆，出现应尽快就医。记者王俊杰、黄山台中报道。我是刘佳，我喜欢与您分享地球大小事、最新时事、国际脉动、财经动态，还有气象资讯。最接地气的新闻台，让你重要消息不漏接，聊天的话题也不脱钩。当然，更多新闻请锁定中视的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还要开启小铃铛哦。